阿巴嘎帕拉，印尼的粉丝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徐志贤。好。这部剧里吻戏场面特别多，拍吻戏的时候有什么感想呢？吻戏嘛，就觉得会害羞啊，毕竟是吻戏嘛，然后就是觉得啊、就要多刷牙，处理好口腔的味道什么的。对，其实吻戏不会想太多，毕竟是演戏嘛。然后，毕竟吻戏也是观众有的会让他们感到很甜、很喜欢的场景，所以我觉得很 OK 啊。吻戏，我对吻戏不会有太大的什么，会觉得啊，就会拒绝啊什么，反正都是演戏嘛。有计划来印尼见喜欢你的粉丝朋友吗？听说最近外星女生柴小七在印尼还有东南亚播放的特别好，所以很开心，然后也希望有机会可以去跟印尼的朋友们见面。怎么建立和万鹏之间的化学反应呢？化学反应是说，就是很 click 的意思吗？就是演戏很有默契。演戏之间的一些碰撞。其实，从要演这部戏之前，我们就已经有见过，就是大家，就是当然演一部戏会有很多的演员，大家来试戏嘛。那我当时也见过万鹏的时候，他的戏也算是很不错的，然后很自然，然后真正决定了是我们两个演的时候，其实我还蛮开心的，因为当时在试戏的时候跟他对戏对得非常自然，所以我的想法就是说之后在演戏的时候应该会很有默契，那就是你们看到的化学反应的出来其实都挺好的。饰演方冷，有从哪里获得灵感吗？方冷吗？其实没有，有，我会去看所有的演员之前演过的总裁或者是霸道总裁，我当然会有一个像是参考让我去演，所以，毕竟知道霸道总裁的一个方向，那我得建立好我自己的方冷，对，那我已经就是用尽全力，然后去演，把方冷演好，那其实回馈挺好的，还真的很棒，很开心。